上午7点，官宣李霄鹏走马上任，新职务亮相了。郝伟应该有危机意识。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陈聊球。足坛反腐的工作呢，仍然在持续当中啊。自从李铁被陈宫带走之后呢，那么足坛内部也是风起云涌，不断有大鱼被接连爆出了。大家都知道呢，自李铁下课之后呢，一直是由这个李霄鹏去担任男足的主教练。不过呢，由于成绩不是很理想啊，也是打出了历史最差。所以李霄鹏呢，因此也背上了不少的骂名。不过在男足的12强赛之后呢，中国足协好像也忘记了李霄鹏的一个存在。那么李霄鹏在经过短暂的一个隐身之后啊，近期又出现了在大众的视野当中。这一次呢，还带来了新的消息，那就是李霄鹏啊，可能马上要下课了。根据媒体的报道呢，李霄鹏最近也是走上了新的职务，而且呢，足协这边也官宣了他的身份，那就是李霄鹏他担任了这一次山东足协协会的会长，现在呢已经回到了山东了。除了山东足协会长的一个职务之外呢，李霄鹏可能还会回到山东鲁能。那么对于李霄鹏来说，他这一次能够成功上任呢，也是会十分的珍惜。不过对于郝伟来说呢，就没有那么开心了，因为大家都知道呢，在郝伟带领男足世界杯失利之后呢，也是引来了一些外界的质疑啊。而且郝伟的一个状态呢，丝毫没有受到比赛的一个影响啊。反而是显得若无其事了，所以说这一点呢也是彻底惹怒了球迷。所以说，如果在接下来比赛中呢，郝伟他打不出好的成绩啊，那么很有可能他的职务呢将会被李霄鹏给代劳了。好了，那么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关注，咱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